好，我们如果有机会的话，说真的，其实希望专访一下苗栗县长刘正宏哦，他否认他整个介入，认为大骂这个整个过程是非常荒唐的。一起安内共哈，已经骂公冷一寡哈，这个资方恶意积欠华龙的员工，可是呢，又说苗栗县政府炒作华龙地暴利百亿哦，注意看，连问号都没，都没有问号。这是华龙自救罢工到现在超过90天，这一群在华龙平均年资23,000的底层劳工，为了家人生活跟自身权益奋起抗争，资方跟进货那是没提出解决方案，还任由苗栗县议会的副议长陈明朝标下华龙土地以及设备，苗栗县政府呢甚至快马加鞭。来看下一页，所谓的快马加鞭是怎样，他说在120天左右呢，就将这个华龙总厂的工业区用地变更为住宅区，工业区用地变更为住宅区，让这个官商大赚百亿元的暴利，却呢什么？却放任300多名的员工流落到这个连退休金、资遣费都没有着落。来，这个案子来，国栋大哥怎么看？头拄阿伯讲啊，会当变百亿的利润，为什么对2亿外歹去解决，互人想无对无？但是我今日看一周刊内底报道。一周刊那也不爱去问内政部，因为这个变更土地上要来上内政部审议，到即马有罪冻掉的哦。因为华龙罢工80几天，内政部唔敢去叮当伊。如果内政部长李鸿源，你真是关心苗栗这华龙的问题，真是马总统已经接见华龙的工人啊。那内政部你在审议这块土地变更的时候，难道内政部会点点好过关吗？内政部难道不能讲说你们这块土地为什么发生这么大的严重问题不解决呢？罗岗的这薪水，免去人解决，恁有法度变更土地吗？所以我是认为讲，内政部应该来主动这个变更。安尼所有投资者资金拢动去搞的时阵，逼迫来解决华龙罗岗的问题。但是有一件代志，华龙罗岗甲大埔遐农民来比较起来，大埔的农民确实让人感觉可怜啦。华龙虽然艰苦，但是因为退休金遣散费提无，即马咧控金，但是即马新人还佫会记苗栗大埔遮个人，厝即马拆，田也累稀煞啊！行政院长道歉，讲原地要归还，但即马有啊无？即马行政院长变作副总统啊呢，无人佫去关心伊啊，也无人佫去啊。但是在座已经3个人伫遐官司拍甲，何伯文、徐永明、吴国栋3个人。今日要来提供老刘正宏这件案件，我是董事长，讲的拢未客观啦，不公平啦，讲你去用告啊，怎么还佫敢讲骂这？但是我讲的，我未去啊，我未去用告，所以你的意思我讲较客观。你咧较外人啦，我的意思是讲，如果刘正宏你真的是个苗栗县五星级的县长，今天你应该，你县政府已经核准了变更通过了，现在在内政部，你难道不能跟内政部沟通一下，说华龙2亿多要先解决，然后我们通过这一块。这个不但是你讲的繁荣地方，也让华龙的工人都解决问题了。难道你做不到吗？那你还能做五星级的县长吗？我不会相信。所有烟火，所有繁荣苗栗的一银能银楼在开啊，苗栗真的还差那2亿多的劳工问题没解决吗？县长。这些县民、华龙员工100%都是支持你当县长。我想县长就是说，包括他的太太也，如果说县长有讲被冤枉哈，说在这块地相关的地里头有所谓的购豪宅的一个情形哈，我觉得必须要还给他公道。如果没有的事情，必须要还给他公道。可是如果这中间你2亿多元这些劳工该有的权利你不去付，反而是疑似跟这个资方之间有这个利益当中的一个冲突的问题，我觉得是劳工，对不对？于何处呢？来，妹妹，我老实说了哈，我不是苗栗县民哈，但是我看到这些，我其实真的很想流泪哈。这劳工是资遣费、退休金都无，一世人爱打拼，官差本都无。然后与此同时，周刊里头写这个副议长是县长的盟友，急冬冬的赶快就要去搬机器，而且机器好像要送到海外的华龙厂去，那他土地呢转眼之间就变成暴利。不可思议的是，这里面举了好多例子哈，别的案子要变更地目都卡了好久，怎么华龙总厂的案子变更第一期、第二期到第三期速度都好快？县长能不能告诉我们为什么？好，那再来
我要讲的是，但是有可能是真的是地方上的一个繁荣的问题，工业区变更成那我请问一下所谓的那个住宅用区，那其他的案子难道跟地方的繁荣没有关系吗？哎，前鸿恩医院大楼，这个哎跟人命有关呐、啊，南海休息站啊、这个可能跟交通有关呐、啊。那为什么其他没那么重要？怎么是传出来就是说跟你的政治盟友，然后有得到暴力，甚至于你的太太有一间三甲汤地段上好的厝，啊，人讲这可能是半买半修缮的，啊，多好你都变更那件你紧，有没有一点瓜田李下、嗯？所以我会建议刘县长就是讲，你今天要告一周刊加重诽谤，表示你非常珍惜自己的名声嘛。那安内威是不是你那么珍惜名声话，你把你太太购物资金的来源细目也公开啊？啊，你唔叫我恁太太一个公道对不？因为你珍惜名声啊。第二点，我简单的讲的讲，同样的话好像适用在梦想家哈、啊。对，也是啊。对，梦想家我也公开一下。我没有记得赖声川公会下，一共选完他要公布项目，对不对？好，细目。哎、欸，留一点时间给蔡正元好不好？嗯、你弄公料，你都不要无时间，我们进一段广告，马上回来。